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水哥。你们见没见过方形的3匹柜机一级能效的？今天我们来装2台啊 ，MBO 10强品牌，新国标一级能效啊，然后外机净重32公斤，32易燃液包制冷剂。圆柱形的一级能效你们可能见的比较多，但是方形的你们应该见的不多。大3匹方形柜机，净重38公斤内机啊。是不是觉得很新鲜？正宗的变频一级能效的方柜啊，难得，就4根线，4行线，但是这个线用的确实好粗，真粗。打不动啊？卡住了。你这手艺不行啊。这个手艺没关系，它卡住了，我操！你这是进也进不去，那是出也出不来呀，无能为力呀。孟师傅有心办事，无能为力呀。拔着。孟师傅，今天辛苦了。你那洞你不打了？你打一半不打了？打不动，谢谢。你说你180斤的男人打个洞搞不定，要努力啊！方形柜机一级能效，以前其他品牌你装的多吗？啊，我没有，就比较少啊。方形的1级的确实比较少，一般都3级或者顶多2级啊。2级顶多那时候。孟师傅就继续工作了，还有半个小时应该差不多了。到2小时也不能过头。装这个空调有点意思，现在我井盖都用上了，没地方。以前装过一次啊，这个还有很多网友在下面胡说八道啊，3匹机器用单排通管，3匹机器用单排通管。我今天让你们彻底的看一下，到底是单排还是双排。看看啊，到底是双排还是单排？你们用眼睛仔细看啊，叶子用的也是原料，正经的铜管，双排，你看都是纯铜的，看到没？用料还是可以的。这回你们看到了吧？别看到美博就胡说八道，什么哎呀，都是单排，质量差。眼见为实啊，耳听为虚，不要盲目的去说，我们要眼见为实，看到了才是真的哦。现在我们正在抽真空啊，机器抽真空，给它多抽一会儿。OK， 好，麻烦你把这个关掉啊，关掉，可以关掉啊。好嘞，我们全部开到底就 OK 了。空调现在正常运行了啊，然后给你们听听这个噪音啊。哎，这噪音还可以，你也别说，控制的还可以。什么噪音？就风大，风噪嘛。空调开也开了，看也看了啊。你们那个猜测的是单排啊，不是，外机是双排通管。然后压缩机的声音的话，整体来讲还是偏小的，但是它那个风扇的风声确实比较大啊。这个风声是没有办法，因为变频空调嘛，它转速高了，那个风声自然就大了，就跟电风扇是一个道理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孟师傅那个洞有没有打通啊？这打个洞估计打了快有1个小时了。耶，孟师傅过了1个小时了，你这洞终于打好了嘛？啊，真不容易啊！你装备要更新了，你这个不行啊！到了夏天，你这一台空调装2小时哪能行呢？讲话讲清啊，不是装空调装的，打洞打的。这第2台装的地方环境有点优美啊，绿色。就是孟师傅，你看孟师傅1.7米大个啊，开玩笑的。这打洞打了1个小时，深深的让我感受到了什么叫1.7米大个也没用。乖，孟师傅有劲，这机器重哦，30多公斤呢，你开玩笑，孟师傅1个人就扛回去。好嘞，看看效果，效果怎么样，孟师傅？动人，你还站那你扛弄啊你？打都打热了。空调呢，我们全部装好了啊，然后效果确实还可以啊，有人都在这边看着的，效果好与不好呢，人家顾客自己能体会到。小哥还是那句话啊。美博空调呢，并不是说多优秀啊，但是它在这个价位段里边，就是它在这个同价位段里边还是非常优秀的，所以出门在外都不容易啊，或者是大家想买的时候啊，价格没那么高的，又想品质稍微可以的，我觉得这可以看一看啊。行吧，这一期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